8月21日，林志炫不让赵文卓开空调一事在网上掀起讨论。林志炫特意发文回应，林志炫回应不让赵文卓开空调一度登上微博热搜榜首。在节目中，节目组称可以换房，而赵文卓就想要换房子。从节目放出的片段来看，赵文卓说他们寝室是关空调的。被问到为什么不开空调，赵文卓说林志炫说开空调嗓子会干。8月21日，林志炫在微博发文回应，称是因为赵文卓说吹冷气不够养生，要少吹，而自己只是接受建议并配合同意。林志炫还表示自己蛮喜欢适度的空调，自己在家也开空调。林志炫还发了一堆问号和黄脸问号表情，可以看到林志炫的原微博是13点53分的时候发的。而有意思的是，林志炫的微博编辑记录共改了5次，最后一次修改是15点。网友看到林志炫微博编辑了5次，也是直言林志炫真的好在意这件事。余文苏第一整理报道。喜欢就订个月呗。